放回歸以嚟最重要的立法，由人大拍板決定立法到起草公布實施，歷時大約一個月，條文一直沒有公布。特區深夜刊憲，港區國安法正式生效之時，這六章一共66條的條文終於揭中。條文列明要防範、制止、懲治四類罪行，即是分裂國家、顛覆國家政權、恐怖活動、勾結外國或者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最高被判無期徒刑。條文說即是本港的終身監禁。分裂國家罪指任何人組織、策劃、實施或者參與實施分裂國家、破壞國家統一行為，不論是否使用武力或者用武力相威脅，即屬犯罪。具體行為包括將香港特區或者中華人民共和國任何部分分離出去，非法改變香港特區或者中國其他部分的法律地位，以及將香港特區或者中國其他部分轉歸外國統治。顛覆國家政權就不同，要考慮武力元素，指組織、策劃、實施或者參與實施以武力威脅使用武力或者其他非法手段顛覆國家政權。行為包括推翻、破壞憲法所確立的中華人民共和國根本制度，推翻中共中央或者香港特區政權機關，嚴重干擾、阻撓、破壞中央或者香港特區政權機關依法履行職能，還有攻擊、破壞香港特區政權機關的場所和設施，以致政府無法正常履行職能。這兩類罪行的刑罰按參與程度，首要分子或者罪行重大，判監十年至無期徒刑；積極參加，判監三至十年；其他參加的判三年以下監禁、拘役或者管制，即是香港的勞教中心、社會服務令。若果涉及煽動、協助、教唆，以金錢或者財物資助他人實施分裂國家、顛覆國家政權，情節嚴重可以判監五年以上、十年以下；情節較輕的就判五年以下監禁、拘役或者管制。有線電視記者馬晴晴報導。